哎呦，还没有开嗓。早安，好难听哦，这是什么声音？早安。好久不见。早安。哦，谢谢孝贤的白马王子。谢谢孝贤。哎呦，哎呦，拔不掉插头，等我一次。为什么拔不掉了？天佑，哇，还好吗？大家昨天表演辛苦了，不会，昨天很开心。昨天有看到周星哲，哈喽家树。今天化好妆了，不然每次你们我直播，你们都在看我化妆。Hello， 这么快就化好？对啊，现在化妆很快，现在化妆可以30分钟左右嘛，就可以画好了。Hello Hello， 这个是什么纹？这个是什么纹呢？你好啊，不会说话嘞，怎么办？Hello， 今天很早起，没有啊？我今天刚刚8点起床吧。谢谢龙魂祥 A 的 Popcat， 你好你好，有人可以帮我翻译吗？我的天哪，这个是什么什么文呢？对，我们要来放音乐。等我一下。嗯，这个好了，3小时无间断。准备好了吗？我这个。Hello Hello， 那这是 A， 龙魂祥 A， 好早开播，对啊。谢谢大家陪我一起早起。俄罗斯哦，俄罗斯文怎么说啊？我要去哪？去哪？谢米蒂。
来吃哦。好了，我肥奶呢？大家都叫阿翔，要来点不一样的昵称哦，是这样子。早安，早安，早上好，有吃早餐吗？还没有。Hello， 承恩，脸圆圆的，好想做。可以，可以个头，嗯。可能哪一天办一个搓脸会。是什么？是什么东西？其实这是郭希宇的项链，然后就一直在我这里。哎，你们等我一下，我想调个。是为什么我的手机为什么会这么暗？有被说还没好，对啊，这个样。今天原来有俄罗斯粉丝，对啊，好酷哎、欸。我要说什么 ？Hello, my name is 雨林。到底在干嘛？因为他懂哦，真的哦，哦，好厉害！用手还是筷子？可以加。谢喽。早安，早安，大家早安。吃营养品吗？就是过敏药。谢谢 Sparky 的戳戳你，早安大家！一直看到姐姐的时候，一直在那下，哎，真的超白痴的。我那天因为西兰坐在我前面，然后我想说他坐在第三排，应该还是丢得到，然后我就已经准备好，我想说好，我要丢很大力，然后丢到他那边。结果我直接打到柱子，然后他弹回来，真的是笨呢。阿比呀、啊，阿比，你没有插脚你就上来了。插了。哦，谢谢。我的早餐来了，嗨，宝贝，谢谢。西兰长得太像猪，才不是，不是这个意思。最后谁拿到了？最后是祖祖的粉丝捡了嘛，就是旁边的那个我们的工作人员姐姐，她就把彩带捡起来，然后就是西兰没有要去捡的意思啦，超好笑的。后来彩带给她了，哦，就是你，你超棒的，谢谢你，是谁？是麻油饭，哇！我以为你是祖祖的粉丝，妈咪那个比较好笑。什么？什么东西？就是西兰没有去捡的那个啦。啊，拦住，拦住。笑死了，什么东西啦，被你挡住出不去呢？哦，是这样子。哎、欸，西兰来了，耳朵痒。Hello， 这一把们，你们也是哦。可是今天有太阳，对不对？早餐吃过了，我要现在这样吃。我跟你们分享，这个地瓜球真的很好吃。
我们家附近早餐店买的地瓜球。嗯，真的好好喝，洗瓶了，对啊，好棒。冬天的太阳都骗人的，我喜欢，我喜欢。没有，我吃的其实是鲔鱼汉堡，只是我最近完全爱上他们家的地瓜球，然后最近就很常可以在家里吃早餐，所以就昨天也是吃一模一样的东西，我就是没有创意。谢谢不当不到兔的那是什么？嗯，那是什么？在哪里啊？啊，四象星座，芋头球，地瓜球，这都变成冰雕，是煮煮饭没错哦。因为我看到你穿了煮煮的应援 T， 对不对？一般都没创意，哪有？偶尔还是会点一些不一样的，但我几乎都只吃什么玉米蛋饼啊。三个包的两个汉堡是厉害的，三个包子两个汉堡。昨晚好玩吗？好玩，很开心。哎，哦，因为已经去第三年了嘛，威刚的忘年会已经是第三年了，是很特殊的表演。就觉得名字很熟悉。对啊，第三年了，就很开心了。只是我们的红学是没忘，最好是啦。大家都，你要跟你的老板讲啊。现在是怎样？我的同学都想来看我的直播，是发生什么事情？有缺人吗？好呀，我的法卷。请不请你们，是这样吗？汉堡夹蛋，对。刚才有恶狗抢，没有，他把我的发卷咬走，而且我发卷刚不知道为什么掉在那个旁边的，就是一个毯子上面，卡在一个毯子上面，虎视眈眈，真的。预算都在尾牙抽奖，哎，昨天他们的抽奖超厉害的，哎，内容超厉害的。我有抽到吗？我只是去表演，怎么会抽到？表演者如果可以抽到的话会更好。他以为发现是玩具，他这是欠揍好不好？他这是很爱在那边乱用东西。最高多少？我昨天有听到80,000的，超厉害的，加码加，我又不能抽，加码什么？加码给表演者抽。哎，你们等我一下，我调个那个荧幕亮度。啊，好多了，80,000，还是我听错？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真的很厉害。
盘子什么东西，300张卷，那个应该不是最后的数字，听起来不是。想抽我9张3周年 VIP， 你们都可以自己换算成自己的0啊0，谁要理你呀、啊？加码捐出去，不可能！你们的货币真的是你们的货币。早安，算得出来，对啊，是换算过去的。最大天团的压轴是什么意思？基本度量，很酷，秒杀哦！已经没票了吗？30，哇哦！那真的是很好过年耶，好了，圆变长了，真的。我们最强吗？没有，好不好？等一下，好呀，我的同学在看直播啊，我真的要疯了。早安，笑死！真绝不凡的800个人，可以不要那么红吗？票都很难抢，开玩笑的，不可能。求 IG， 喂，价值观怎么了？最小单位太大了吧？那个是不平等的，尴尬癌发作，真的。而且我跟他们，他们都会问我说：“哎，你在哪里直播？”我说：“不要告诉你。”然后他跟我说：“我自己查。”死亡，死亡了，大家。好哟，还要传截图给我哟。我不能，我可以。看到讯息，你现在在听吗？在跟同学讲话，都听你们的，跟你们太厉害。只追 TP， 谢谢。直播很好查，搜寻的名字啊，记得爆料，没有什么好爆料的，好吧？再多要不可以，不可以哦。你在听，好的。听，哎、欸，大概是最尴尬，不可以，没有，那个东西已经可以留为历史。有不一样的人，完蛋了，会有各种奇怪的截图。比比不要再舔了，会不会不要？好哟，很多不用了，真的不用查了。早安，我们可以，我们要来聊 reset 公演啦，我们上礼拜没有。对啊，没有聊到，对不对？谢谢麻油饭的红沙线。对什么？对对什么？
同学，这位同学，是意外，超好笑的。哎，那个是真的是意外，那个怎么可能是安排过的？而且他就只，而且我还发出了一个的声音，因为那时候不是转圈嘛，然后转圈他每次就是会一直飞走，然后我就忘记搬着，然后他就飞走了，然后我还这样子这个表情，然后他就在地板上，我想说完蛋了，他掉下去了，然后想捡起来继续跳，还好快结束了。Hello， 大家早安，大家都好早起床哦，好开心。早安，烧肉好吃吗？终于被我们换成超好吃，对吧？你们都知道了吧？好，超好吃。被柱子挡住，为什么是还好？可以看一下，不是什么不好的。你快要睡着了，什么早起？你还没睡？哇！云林不要哭泣，没有哭泣是过敏。听到我妈这个鼻音，哎，我按到了啦，搞笑哦。蒙台词不要，那个要去看公演才看得到。可惜那场公演没有录影，什么意思？鼻音版的蒙台词不会。不好吃才夸张，最棒可以去运动看。捷克音乐哦，哦，我要笑死了！我同学问我说：“你是不是水肿？”我每天都水肿，好吗？谢谢你。真的是笑死。可以了，好了，但就是看了就看了，可以去睡觉了，这位小姐。安口没有，没有这件事情。安慰一下。接人好哦，拜拜。哎，是水肿，就是水肿。好烦哦，一路看来就是这么可爱。我跟你们分享，我有分享过吗？那是什么时候啊？哦，好像分享过了。吴婉玲上次捏了我的脸，然后就这样捏，这样子，我真的是傻眼。公演还有什么？好久了，过了好久的感觉，一个礼拜。从太阳到现在都是水肿，每天都水肿。就是水肿，不要再换一个话题。一世成主顾，他真的是很好笑耶。他的表情是发自内心的，是这个脸，然后泪姐在旁边看到就一直笑，还是十月的，半个月前买的，不是我的音乐衫，好，很好，你们很好，而且我们是随机应变，就是我那时候想说要讲什么，就是要故意讲一个很长的名字，然后原本是想说什么半个月前买的什么巧克力什么之类的东西，然后我就看到了别人的应援衫，我说半个月前买的不是我的应援衫。你有特权可以在两个地方，对啊，我同学就是会，他会传赖给我。好好笑。那个人到底是谁？什么那个人？啊，你说我指的那个人吗？没有，就是随便看到一个就指了。我记得他指的是头目的，是头目的一个人。
等一下，为什么这个时候是在聊十一月的公演 ？Hello， 小麦。头部应援神，我记得他坐在偏前面的中间，最好是想得起来啦，太厉害了吧！如果想起来的话，想抓那个人。然后呢，像其实上一次公演。啊，上次公演我们有交换礼物啦，对，我们交换礼物，你们觉得好玩吗？是好看的吗？因为我们想说，没有过这样子的 MC， 然后我们就选择了交换礼物，抽到了陈宝贝的水壶，刚起床的表情超级可爱，刚起床的表情。你说那个限动吗？你有点没有，每个人都是心意好吗？都是自己的心意，里面有头目的爱耶。讲太还超时，没有，我们开场就已经有点 delay。叫妈掉，语音表示太长，什么到？12点，Stuff 姐姐一直催，没有。最好笑的是，姐姐不是前面有一个平板嘛，然后他们就会写字嘛。然后那时候我印象是奇迹的时候，然后他前面写，我想说，哎，怎么有字？然后就看一下，以为是谁的东西，怎么了这样？结果不是，他说头部的发色超好看，还是什么的，然后我就疯狂笑场。比过年的诗雅好吧，好的。哎呦，你们看得到那个字吗？晚安，我的同学要去睡觉了，晚安，下午见。封禁一点没看实体，要来看好吗？偶尔还是要补充一点能量，我的鼻音要多重。谢谢米酒的红纱线，姐姐很会抓时机聊天，真的很好笑。让你们自己去发现，你说发现他染头发这件事情吗？后面好了，哈哈哈，那个真的很好笑。而且还会有对话，然后就说什么谁的衣服怎么样怎么什么之类的，可是你们都看得到，我就觉得很好笑。也来用平板写字，但看不到字啊，因为你坐在后面，公事不放人，无法请假去。哈，偶尔还是需要补充一点能量，对吧？上次还有什么事？好像还好，好笑的就是我的帽子飞走，跟彩带直接打到墙壁飞回来，很笨。然后我跟你们说，那个 MCE 的内容，我原本完全不是打那样子，我也不知道我那时候在想什么，然后我就自己挖了一个洞，我就跳下去了，然后我就跑走了，真的是。害羞哎，怎么会想挖坑这个？不是啊，啊就讲一讲就不小心讲到那个，或者是现在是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就讲，然后就跑了，超好笑的。哎，前面有点干是吗？最近我是上一次的 MC 有一点点微干吗？还是其实还好？没有要安口。我就说只有那一场的 K
可以知道，可以听到。喂，干嘛？有干嘛？我们的还好，我觉得这次节奏没有抓得很好。谢谢直普路过的浪人，是吗？哦，的冲浪成功，谢谢。你好，我是 AKB48 TikTP 的张雨霖。好哦，草莓酱是什么意思？哪次不干？哎、欸，有吧？有不干的时候吧？没有吧？我应该这条线跑，不可能打广告吧？谢谢，你好。这个人，哦，整体还行哦。谢谢玉人分享直播间。还露底，哼！英祖日常干，不是吧？为什么剧名要一直换名字啊？这次叫 Ruby。雨霖还一直有爆点，晨晨真的吓到我，有看到你的 report， 好好笑。我没有听到他说那个、欸、很合理。怎么说？哎呦，偷偷看其他组的攻略，为什么这样子？我不能偷偷看其他组的攻略啊！Hello， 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我是 AKB48 TP 的张雨霖，舌头打结。买票给你拿过来，我会被包围吗？只有二级生，可是他们也看不到啊，他们只能待在后台。雨霖同行，跟我田同行，我应该可以坐在控台看。雨霖素颜看起来像未满十八岁吗？吗？这是什么？不知道。同行好像没看到，是吗？是哦，现在没有了。Hello，Hello， 番薯你好。企鹅鸭子做很开，但不怕肉肉腿的问题吗？什么意思？等一下，我的灯要按掉了。它的这个在哪里？那个充电。我伤风是什么意思？不是伤风是吧？伤风是感冒的意思吗？不是伤风，是过敏。穿动物装像儿童，穿动物装。抢完票位置就确定了哦。
那你们觉得哪一种比较好？请问干肉肉什么？大腿很明显啊。啊，你们不是就喜欢这个坐姿吗？我找不到这一题该怎么回答。为什么灯这么暗？这是对的吗？怎么感觉比之前暗？这次企鹅好好看，大家有买吗？对，鼻塞。库拉皮卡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还会再发企鹅贴文吗？不会。我昨天有出去拍照，昨天有拍照，会有新的照片，还有上一次的新的照片还没发。雨林穿起来最像。修图多一点就可以。没有，那个没有，那个没有修，那个是修什么调色，但还是会推脸了，推脸是一定要的。我好诚实哎、欸，只是你以前不会这样做，进步好多了，好、哦。还有空拍照哦，对，我反正我有照片可以。但为什么我的灯这么暗呢、啊？是正确的吗？它插好了，对不对？为什么这样子？还是它可以再？不行啦，为什么？好，算了，这样会歪掉，不行，算了。等一下哦，从上面回，果果兄妹穿起来会像《猫咪大战争》，《猫咪大战争》都出来了。Hello， 额外的限动作是什么抽事？因为你更黑，我哪有？你的排版，我的排版已经差不多坏掉了，已经没救了。早安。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我是 AKB48 Team TP 的张雨林。要抽企鹅，我就说我不会为了你说我要发几张，我就发，就是发几张，然后买多少，这样子去多发文。哦，不知道怎么讲。那再救回来吗？还是就让它坏下去？我有尽量把调色调的好一点。哎、欸，我的光真的很丑哎、欸，发生什么事？这样比较好，这样子，这样要离多远？这样，为什么？昨天都先买好一百五，企鹅企还好，好白哦，好亮哦，到底到底为什么今天的光这么差？不会看到我吗？嗯，不会。
老猎人，那个是什么东西？真的要把灯买在这里，没有比较好。不是，是这个的问题，它坏掉吗？好哦，张雨林的东西是对的哦。一定是表弟还在睡觉的关系，他在旁边睡觉，没看，难怪不懂梗。对，我不懂，没有 get 到。表弟在思考狗生呢。Hello， 徐阿北。嘿嘿，哦，你看我的灯跳掉了是什么意思？他根本没在冲哎。等一下，没有，是插头没有插好的关系。不是，他应该卡到了那个卡卡的地方，卡卡的。这样子呢？有吗？好像有，哦，有了，有了，有了！那就是被干死被虐。他没，随便。今天眼睛看起来特别大，今天有戴那个叫什么隐形眼镜，最近都会戴，习惯了。有羡慕 BB 床比你好吗？你说那个粉嫩嫩吗？我昨天坐在上面吹头发，而且他昨天他在吸他的那个床，然后我就坐在他的，我就压在他的身上，然后这样坐在他的床上吹头发，黑黑的聊天，为什么要黑黑的聊天？机车的大灯吗？好哦，他不会抢吗？抢什么？抢着吹头发吗？没度数的一眼，对啊，就是戴好玩。戴好看的。因为这个一眼，眼睛看起来会亮亮的。我哪有欺负他？我只是抢了他的床，他也会抢我的床啊。有没度数？没有。什么床被姐姐坐坏 ？Hello， 那个不会坐坏，那个是……我真的是傻眼。他也会抢我的位置，好不好？什么这个都被我坐爆？眼睛偏小，戴起来很怪哦。表情好很多，有抓到跳舞的诀窍。表情好很多吗？真的。还有开始回想一下，因为我每一场的情绪都不太一样，我也不知道，是一种 feel 吧。感情好强来强去，对，没错，就是这样子。因为眼睛看起来比较大，可能是眼妆的关系。突然觉得羡慕，不可能羡慕器官被做爆吧？好好笑。盖伊的嘴。OK， 好的。还有什么？声音哑掉是这样。为什么今天吃药没有用？还是还没有过到？
还没有到药效时间。上礼拜还有什么事啊？好像没有，是不是播到下？没有，播到12点。边素食区是别人，哎，我们上礼拜，哎，上礼拜吗？上上礼拜，忘记国文课有在看这个的影片，哎，我们国文课就是很常看一些很多影片，然后就是顺便学课文这样的感觉。今天两小没有啊，播到12点是3个小时，哎。改那么多时间，应该播晚一点表示啊。我如果可以播晚一点，我就下午直播就好啦。因为后面有事情，所以才改的。我也不想那么早起床，难得可以睡觉，对吧？假日就是要好好睡觉。所以感谢现在来看我直播的各位。Hello， 这个是没办法念出来的名字。拜拜陈。人家不依啦，工作什么不完全是。哎呦，你干嘛打我？刚刚打我哎！嗨，弟弟！嗨，宝贝，宝贝呀，干嘛呀？这么可爱！试着嘴炮让自己不要睡着，快去睡觉啦！你快去睡觉吧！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在我旁边？刚刚还要打我，哈？是商演还是练习才开始？你觉得可以透露吗？好久没亲 BB 了，来亲一个啊！哪有好久没亲？是不是每天都在亲，对不对呀？哈？再送你一个。可爱的宝贝，欠揍的宝贝，等等周五上班，哇，辛苦了。有没有被姐姐揍？才没有嘞，可是她现在睡在我旁边是什么意思？太可爱了吧。早上心情比较好，可能吧，还没有睡醒。Hello， 谢谢。怎么念？鱼吗？怎么念？谢谢你的星座浪宝。先写宣传走影片风吧。哦，我应该有吧，有录吧，我不知道，之后看看，看情况。我要来擤鼻涕了，你们等我一次。
要关了，真的很难听。早安，小小，谢谢林 MJ 的星座浪宝。Hello， 北原，大家午早安，不是午。Hello， 傅伟 ，Hello， 大家，是因为小时榜吗？小时榜还是什么时刻榜？分享主播行李体是不需要，谢谢。就是要先回避，我就要说你们等一下，然后就会躲在底下。请给你们超奇怪的，干嘛一定要听我擤鼻涕啊 ？Hello， 钟颖，开错边才发现，这个现在可以分享吗？等之后。再跟你们分享，等我确认可以分享的时候再跟你们分享。不要踩我的，怎么了啦？你要干嘛啦？你要来抱抱我？来，你们的主播要来跟大家 say hi。Hello，Hello， 大家好，我是 BB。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不要要我，什么意思？大家可爱的，Hello， 大家，你不要舔我的手嘛！不要舔我的手手。好，这样子，这样子好不好？这样子，这样子，不要舔我的手啦！呀！哎呦，太狼狈了吧！到底在干嘛？嗨，宝贝，什么意思啦？你在干嘛？好可爱哟！等一下，好狼狈哟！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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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疯狗，小疯狗，你在给人家检查牙齿？哦呜，阿宝宝宝，阿宝宝，阿宝宝宝，阿宝宝宝，要多狼狈！我的天啊，你在干嘛啦，张彬彬？哦咕咕咕咕，把这边。什么意思？才没有弄坏，它是很舒服，好吧，对不对？妈，啊哇哇哇，啊呜！你到底在干嘛，张妹妹？干嘛那么可爱？看妈咪，你在看妈咪？啊哇哇哇！阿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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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爸爸，嘿嘿嘿，阿爸爸爸，好可爱哟！你今天怎么这么可爱，宝贝？宝贝，你刚洗澡了，有点臭。哎呦，翻译 BB 的感受，他很舒服啦，真的。你看他给我这样抱着，好可爱哟、哦！上庭嘞，上庭，上庭嘞！啊哇哇哇哇！呀、yeah ，哦，这样子。Hello， 跟大家 say hello，say hello。Hello， 大家，
你看，他看你早起来撒娇，种种，烦死了，烦死了 ，BB 呀，你该滑下去了 ，BB， 你怎么这么可爱啊？今天，你的毛堵住我了，宝贝，宝宝，他好可爱哦。你要去哪里？你在干嘛啦？头起来啦，在干嘛？这样子好不好？好可爱呀，截图吧。感觉不错。你在干？看他了。什么意思？表弟想要唱歌，他说太热了，才不是嘞！你怎么今天这么呆？怎么了？怎么了，宝宝？宝宝，你今天怎么这么呆啊，宝宝？什么事？深情对望啊！他在想说，我的粉丝呢？我的粉丝怎么还没有来？怎么那么可爱啊？他今天好可爱哦，只有今天啊！好可爱哟、哦，他好呆哦，今天。啊！什么意思？什么艺术 ？BB 呀，他现在在啊、哦，在底下。哦，好可爱哦！啊，好好笑。为什么这样子撒娇？哎呦，要滑掉了，要滑掉了，宝宝。好可爱哦，我好喜欢这个时候，跟他同步打哈欠，是被传染的吗？谢谢草莓酱的秘密讯息，好可爱哦，嗯啊，嗯，哦，不可以咬哦，啊，把你吃掉。哦，好了，生气。谢谢西史追踪我。怎么了，宝宝？你要走了？跑掉了，要跑掉了。说拜拜，好可爱哦。感觉他快睡着，对啊，好好笑哦。今天怎么这么可爱、啊？他什么意思 ？BB 呀！哎哎哎哎哎，不可能要咬我的娃娃吧？傻眼，傻眼呢、欸！而且还刚好拍到犯罪现场。太好笑了，弟弟抱住，好好笑哦！刚刚的画面太好笑了，所以有拍到我？哈，没有啦。哎呦喂！
醒来嘞。比比，阿比呀，阿比比，比比，这里来，来了，比比来了，在这里。阿比呀，阿布布布，你在玩我的 iPad。你看他在玩我的 iPad， 过来，不要压着啦，过来，来，哦，哦，好可爱哟，哦，怎么了？什么事？好可爱呀！你今天怎么那么可爱？阿爸妈妈，阿爸妈妈，阿比比呀。Hello， 明龙你好。他被控制住了啊！疯狗，小疯狗，好了，过来来，过来，主播年轻，主播五岁，这个是主播，你误会了，我是攻读生。他六岁。哦，他六岁，对不起，他六岁。我是大学生，我是大一。啊，他就是没有上学，他是坏宝宝。啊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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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呜！哦，啊呜！啊！啊呜！你看他被控制住了。啊呜！好生气哦！啊呜！啊啦啦啦啦呜！啊啦啦啦啦啦呜！啊啦啦啦啦啦！啊！啊呜！啊啦啦啦！这是什么啦？啊呜！啊啦啦啦啦！啊！啊呜！啊啦啦啦啦！好可爱！啊呜！啊啦！啊啦啦啦啦！来看我们两个打架。现场哎、欸、，Hello 是什么意思？你不要，你过来宝宝 ，BB 呀，过来这里，过来旁边，哇，猛兽，哇，啊啊啊，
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不是，公主山，你可以从玻璃出来，好好笑。好了好了，你太激动了啦，你在激动什么啦？比比坐下，坐下，坐下，比比坐下，坐好 ，give me five。傻眼，好了好了，给你。你也想被扑？我知道你说的是张彬彬，也不可能想被我扑。虎视眈眈，虎视眈眈，眈眈是谁？眈眈汉堡。呀，彬彬，我们待会要表演给人家看哦，知道吗？过来，这里还有一口啦，这里啦。好，彬彬来，过来这里，过来这里，过来这里。好，坐下，坐下，一二三，棒，棒，棒了，棒，要补那么多枪是不是？好可爱哟、哦！好了，给你一个，等一下，好，给你，好，一二三，棒，不可能跳起来。你的反作用力在干什么？是不是学坏了？一二三，棒！啊，好可爱呀、啊！超可爱的！你在等我？一二三，棒！还要生气哟、哦？不可能还要生气！握手，另外一只 ，give me five。哎呦，坐下，坐下，坐下，宝贝，坐下。一二三，棒！啊，好可爱呀！哈，起来，起来吃。哎，对对对，不要这样子，好可爱哟、哦。发现他挡住了，对不对？来哦，坐起来，坐起来一次。那好，坐过来，过来坐下，过这坐下，坐下，不是啦。好，好了，一二三，棒！真的好可爱哟、哦，宝宝，你怎么那么可爱呀、啊？上庭要数王了吗？上庭，好可爱！一二三，棒！不是，不是，坐下啦！一二三，棒！你今天好棒哦，宝贝呀、啊，宝宝，你今天怎么这么可爱啊？还是倒下就有东西可以吃？对，是这样子，没错。起来一点点，坐，我坐下，坐好，坐好，不是，好，等一下哦，一二三，棒，棒棒棒，棒了，你没有躺好，你没有躺得很可爱，再试，一二三，棒，好了，不要生气，你不可以对开枪的人生气，告诉我，怎么有奇怪的狗？超好笑的，好了，你在等我啊？还要我？还要我？你看一下镜头，看一下镜头，跟他说 hello。哦，你在看诶、欸，他在看你们。你要把东西拿到镜头那边，他都知道了。baby， 一二三，棒！你没有躺好，棒！再次啦，再次，再次，起来，坐下，起来，坐下，快点，起，不是换边，不是换边，这个是什么表情 ？give me five。说声好长的哦 ，give me five，give me five，give me five，
你回来一点，看不到你，拍不到你，宝宝。宝宝，我们拍不到你，宝宝。比比呀，这里啦，过来这里来，这里。坐下，坐下，坐下，坐什么？不是，坐好，坐下，坐下。这是你这个臭狗！哇哦，他疯了。他跟我打架哎、欸，哈，哈，哦，哈，哦，哈哈哈哈，哇，不可以这样子，坐下，坐下，坐好，不可以，不要对我凶，坐，一二三，棒，你真的很好笑哎、欸。就是了，食物怨念才没有嘞！还要，啊？还要？会不会吃太多，宝宝？你会不会吃太多了？我们掰一半好不好？哼，那你起来，起来，坐下，坐着，好，一二三。一二三，棒！哎，不可能穿了防弹背心吧？棒，棒，很敷衍我呢。累了，他累了，对，我也累了。不可能要跟我比吧，西兰。怎么样？你要直播？哈？有什么表情？有表情管理好好的。转转转转转，转转转转转。还要我 give me five， give me five， 另外一只手，不是这样子， give me five， 我没有叫你躺下、啊，再一个好不好？再吃哦，不用藕包，再吃哦，不是这样子，不是这样子啦。不是这样子啦，是不是知道什么时候该才？什么叫直播都不会吵闹？才没有都不会吵闹嘞！你看他会坐着、哦，你们看他坐着，坐好坐好，宝宝，你表演给人家看。你看他会坐着，他会坐着，超可爱的，你明白？米饭啊，好了，好可爱哟、哦！好了，另一半是我哪有？哇！哇！哇！吃不到。
擤鼻涕的大家。嗯。傻眼的脸，牙齿比你还健康哎！你说谁？哇，这是什么？送我14000？这是什么？我的好友草莓酱送我14天体验会员。草莓酱怎么可以把我的那个什么意思？那个。额度拿掉了呢？什么意思？会员可以干嘛？好酷哦！然后呢？可以做什么？就是有会员礼。哎，有会员礼吗？不知道。早安 ，BB 呀！专门帮雨林握手了。是这样子的吗？传贴图放贴图哦，所以我现在传贴图。吃了啦，你的直播时间结束了 ，baby。所以我现在可以传贴图，贴图怎么传？那个你对话那边。吃我的早餐了，坐下，握手，另外一只 ，give me five， 另外一只，另外一只 ，bang bang， 实用度很高。谢谢翔的星座浪宝，这个最可爱了是吗？谢谢哦，你们都有在用我们的贴图是不是？还可以有洞洞的，一个半小时就慢慢用啊，真的很好用，完美。浪的贴图吗？那我可能要去别人的台吧。好可爱哦，想说10点应该吃完了，吃到一半，
三本的打算吗？应该不会。草莓讲船那是什么东西？还没吃完。鲑鱼堡。叫他们截图就可以了。帮我截，现在吗？等我吃完，反正我们还有很多时间。谢谢 Stephen 的浪漫星空。谢谢 Stephen， 是很多个哇，超美的。Hello 超哥 ，Hello 庞德，你好。多久没吃意大利面？我超级久没有吃意大利面，哎，超久的，真的超久的。那就可以吃一下。哦，截图也可以传，好酷、哦！谢谢翔的星座浪宝，夏莉亚也很久没吃。都还没机会踩点，夏莉亚有很久没吃了，我也忘记了。哎、欸，我发现他在旁边。方便很多。大家很喜欢这个功能，是不是？睡觉了 ，BB。我真的很久没吃意大利面，鼻子的妆都掉了，讨厌。云爵，笑死，也太可爱了吧！对他累了。哎，不要一直踩我的！哎，要吃多久？张雨林，好可爱哦，点的贴图都很神奇。是各种分享自己的贴图，是不是？好可爱啊，蔡阳，干嘛啦？干嘛？再一次。嗨 ，BB， 嗯，我的，我放在那里，我在那里，可以帮我拿包包。等我一次哦。面面的晃得很魔性，对啊，我也觉得超可爱的那个图。
沙优，沙优好久不见。你刚下班，现在韩国是几点？有一个怪癖，你我要讲话 BB， 就是我会先把外圈吃掉然后再吃内圈，我吃吐司也是这样子吃，很奇怪吗？好酷哦，蛮怪的哈。我会先把外面吃掉，然后再吃里面。没有啊，就是因为汉堡它的料会从后面掉出来，所以就会这样子绕着吃。这个做好。熊熊师傅很可爱，只有一件动物装吗？只有一件动物装，两件，还有一个兔子的外套，之前有穿过。熊熊那个其实是跟可爱团一起买的，但我有点忘记，好像只有我跟晨晨吗？晨晨好像有一件，不会切到底，那种就不会掉出来。哦，我其实这个也不会切到底，可是我就是喜欢绕着吃。粉色的那件，谢谢翔的星座水宝。啊，浪宝水宝是什么？阿丽跟美玲一起跳跳跳，我有点忘记是谁有，可是我记得是有我跟晨晨有订，怎么可能不切到底？就是会没有切到底啊，这家其实也没有，可是我就是喜欢绕着吃。吃一圈都只有菜，不会，因为我吃的是鲔鱼堡，鲔鱼堡就都会有。阿排的水饺都不会切断，对，它应该都是不会切断的，像是挂包什么之类的。对啊，挂包，很久没吃挂包了。之前学校的营养午餐会有挂包，很酷哎。水宝，为什么叫水宝？他讲错是吗？蛋饼偶尔吐司，热热的肉是什么？其实我很喜欢吃那种早餐店的
堡肉，就是汉堡排，薄薄的那种，就很好吃，而且都会很便宜，因为那个是最基本的配料，是吗？谢谢点的钻石繁星。我的鼻塞到底可不可以停下来？不是很爱生鱼片，生鱼片好吃，生鱼片我只吃，不对，我吃的是鲑鱼，我不知道哎，好像没有吃过鲔鱼。现用的肉馅，对，可是就很好吃。谢谢点的红沙馅，我超爱鲔鱼的。你也在比赛，大家一起比赛。我看它会爆出来，我就会一直转，一直转。颜色跟油花比较漂亮。啊，鲔鱼比较深红，这个我知道。我好久没有吃寿司了，是吗？好像蛮久的。没办法比赛，很想要比赛，是不是？哎。也跟着顺了，好好笑。说的吗？可以啊，可是我又没有去。终于吃完了。你就不能把你的水饺和面包一包？对，我这到时候再。希兰，你怎么知道我妈没在说什么？早安。小蓝 ，Hello 旅馆，早安。玩狼人杀的时候投票，好烂哦，笑死！你们有去投票吗？可以聊的吗？这可以吧。二
25号位置会偏哪边？后面。偏左边。啊，你们对舞台的右边，我们对你们的左边。班带副班带的时候，那个时候才没有投票，那时候就是大家一片沉默。谢谢韩星的星座浪宝。你们25号都会来吗？24、25都有。是哦。不会。八字形的舞台，右边偏里还外，这全部都讲就太都知道了吧？要上班，好吧？25会去，好。感觉你们表演时间不长。突然想到一件事情，等我一下下哦。咦？我不知道。好，没事。早上也要上班，应该只能在外圈了哦。交通费比门票还多，好像也是。准备望远镜，是可以这样看的吗？像是看得到吗？是哦。A17是哪一站？随便交通费都过，对啊。圣诞会换美甲吗？有时间换就换啊，但不知道。我最近就是每天都长这样，每天的指甲都是这个颜色，就算要重新画也是都是画这个颜色，不会出错。也在售票会，还是免费形象？是啊，为什么不行？阳光剧场外面那站哦，好好哦，领航站哦，这么方便啊！好哦，修泽晚安，对，晚安吧。可看到荧幕，好酷哦，好酷哦。他还是不给你认真，哈，那怎么办？
很晚，哎，快去睡觉吧。Baby 主播在睡觉吗？对啊，他被戴口罩了，因为他一直想要咬东西，所以他就被戴口罩了。比在后面听，哦，那天有直播吗？有哦，这很积极，哇哦，绕蛮远的吗？这个我不知道耶，问的司机啊。桃园高铁站，哦，吓了一跳。对哦，我原本想说，因为我原本就想要讲，可是我后来想说在最后讲，是因为我怕一开始就讲的话会被关注，我怕你没办法好好看表演什么之类的，我也不知道，反正就留到最后讲。因为原本就想要感谢大家，然后林婷婷就哭超惨，她真的超好笑。我说你干嘛？她说你讲的话太感动了。我想说哈，什么东西？骑 U bike， 呜、哦，能坐直达车？哦，是吗？怪兽牌一小时，真的假的？什么意思？什么意思 ？Hello， 阿华。被喜来关注，要到零头哦。还在哭彩带没接到，好好笑。很难停车。U bike 很难停车是什么意思？机车停到满出来，容易没位置的意思。哦，还没有去，那里是不是很大？舞台超大，肯定。哎，我觉得 U bike 没有位置真的是超级困扰。因为我们家附近有一个 U bike 站，然后有的时候它就会没有位置可以停，我就要绕到另外一边去停，就很麻烦。可是你们，我上次骑了一次 2.0， 但我还是比较常骑 1.0， 但 2.0 的车很漂亮，白色的。全台湾跑，好哦，寒流来就辛苦了，还好我们的，哎，哦，对耶，真的很大那个地方，练腿力吗？停靠地面，切左才快。不会，我都会锁起来。
来看一次那个剧场在哪里，好奇一下。哎呦，宜来桃园，你举双手赞成。你说表演的那个吗？瑞穗公演吗？那个剧场吗？还是什么意思？没位置的说起来继续缴费。没有，我就是停在别的站，只是就要走一大段。没有位置，真的假的？好困扰。哦，好酷啊，真的超大的哎，哇哇哇，还是我全景的照片，对啊，有没有位置停？有，它有好大的停车场。我一直用到，好酷哦。有一个好大好大的停车场，它的字好可爱哦，它的汽车专用、机车专用，超可爱的。哦，是可以这样子改的。台中国家音乐厅。听桃园是什么了？好酷哦，很大哎，真的好大哦。所以他在，哦，走过去真的不远哎，领航站。练机车，去这里练机车，为了练机车跑到这里，有事吗？什么意思？我的音乐在干嘛？它旁边有虾皮电到店的，啊，旁边有宠物餐厅哎，好酷哦！刚好赶得上，你出钱吗？路上就会，对啊。左转一下右转，左转，到底在干嘛？心动了吗？很酷哎，牛肉面。我的鼻子现在是到底在干嘛？可不可以停下来？为什么会有广告声？哈？为什么会有广告声？它是那个歌里面原本就有。好哦，去晾衣服，拜拜。意大利餐厅耶！哦。家具，火锅，超大的全脸呢，好酷哦！书法艺术馆，超酷的哎！哦，哎，
没品尝就在这里啊。还是够了，呵呵，不要再说我水肿了，烦死了。哦，原来领航站就是在它的前一站。哦，看懂了哎。好了，我看完了，我看懂了。那高铁会不会比较快？比较快啊，一定比较快啊，就看你要怎么去吧。其实走一段，顺便去逛逛。每天搭高铁，哦，好酷、哦！转 U bike， 只多10块。对，我上次也才发现，真的是快很多，然后又价钱差不多。金杰哥的，再加个阳光剧场，对啊，很厉害耶。高铁去上班，什么东西 ？Sparky 什么时候转？要转到高铁去上班？现在走路时间还是比较快啊，一定比较快啊。前多久搭高铁？哇，好厉害哦！我来玩特效好了。今天有什么？好丑。好呆哦，还是喜欢这个。我现在最喜欢的特效就是小鹿特效。我们还有一个小时多，是不是有人已经睡着了？为什么有人现在在射火箭？现在是什么时候？对啊，搭机节。为什么是那个节啦？笑死。40分钟、20分钟够你走路？对啊，差超多。煮午餐直播，我才刚吃完早餐，你要我煮午餐？半小时聚餐，精钻活动。哦，外面好冷，睡不着。我现在可以立马睡着。还想继续睡，只有自己的浪漫存在。刚吃完早餐，是时候回去睡，对吧？现在就是一个可以睡觉的时间。
镜头就想睡，可以偷懒一分钟，不可以。可以再吃，还是是因为这个？可以再吃一颗吗？你今天吃了几颗？两颗啦，只能吃两颗吗？他没有写说只能吃几颗。期间外都是在睡吗？都在睡吗？他蛮常在睡觉的，他是真的蛮常在睡觉的。妈妈在扣过来的，什么意思？没有啊。睡觉好了才会长高，最好是啦，大家一起往后躺。现在可以这样睡觉，因为这个会想，哎，过敏的药会想睡觉吧？还是因为这个？嗯，不是吧？不是说只能吃一颗？又不是在吃糖，不是在吃糖果，可以哦，我就坐在床上，我也可以哦。大家一起继续睡觉，还是我们现在就下播啊？那你就不要再听这种音乐啦。是因为这个音乐吗？那我们换一个嗨一点的。有什么嗨歌啊？我就只会听这个这几首。再不然就唱歌给他们听啦、啊。不要唱歌给你们听，就鼻塞怎么唱歌啊？整整一小时，哈哈，躺车道笑死。来跳舞我才不要哩，换歌，换什么歌？英文歌曲，不要 ，Party， 哦，这有嗨到吗 ？Party 歌，这是电音歌，对啊，好像蛮嗨的哦。有吗？有黑道吗？我们应该现在来找事做。我们要做什么？哎，西兰，烦死了，好好笑。干嘛？西兰是很羡慕吗？歌很不嗨哦，夜店歌曲很有事哎、欸。我们早上放首夜店歌曲，夜店歌曲还真的有一堆。播什么好嘞？要睡在这种很危险的地方吗？你又不是猫，你待会就掉下去了。来看一下。过来这边来，来这边来。过来这
这种吗？这个。是这样子的吗？这是什么？这有海岛吗？才不会播这个，你为什么会知道庞大的违约金？不要聊这个啦，笑死。谢谢小兰的一封信跟行李箱，红包哎、欸！哦，谢谢你的红包，哎、欸，我第一名 ，yes。谢谢点，点让我们醒了吗？爆料一下同学，同学应该不在，可以说学校的事情。爆料同学是这样，有什么好爆料的？他们没有什么好爆料的。要也是他们爆料我吧，不是我爆料他们吧？好好笑，什么事情想跟你们分享？其实没有，我的生活很无聊，没有什么好分享的。哎，其实三个小时真的好长啊！啊，这是什么？谢谢夜空 sky 的相遇而刷起来爆炸，爆炸是什么意思？放大声一点好了。竟然还有人在送电影证。可是下礼拜也是集中一次，因为我原本是不喜欢两天播，可是一天播完好像也没有好到哪里去。那你下礼拜什么时候播？我下礼拜是26号播，哎，25号有吗？好像改成26号，我又不想要25号，因为25号是圣诞节。可是没有办法，没有时间播，哭哭啊！怕什么？不知道哎、欸，应该会吧。把成员叫来家里三小时一下，结果这也是没有人愿意这么早起床吧。游戏撑场，公演游戏要自己一个人玩哎、欸。拼5小时的拼图，哇！我猜我的同学应该是睡着了，应该都睡着了。睡着的原因是张雨林直播实在太无聊。不是，是因为他们昨天去玩通宵，超羡慕的。圣诞公演，圣诞公演，20。我要想话题，话题就是米圣公演上学，昨天的忘年会。那你都两句话就解决了？对啊，对啊，笑死。哎，对，我要画图。那我们现在来设计，我们要设计那个戏学会的什么什么什么图，就是那种戏服的。好吵，等一下，戏服的图，我们现在来设计一下。公演跟三周有没有一起去？不是，好不好？不是因为要忙什么事，就是不能去玩。话题终点，我真的很不会聊天。
请你喝真奶。我不会这样子做。有加入戏学会啊？有啊，我有加，我就是觉得好玩，所以就加进去。可是其实这个设计是要大家一起设计。没关系，我先玩好。应该是什么正方形吗？还是什么 A4 好了。竟然什么？还有宝宝爱你呢，哒哒哒。好久没有画画了。设计你这届的吗？设计就是下一次的戏服，我们这次的戏服已经有了，好像有这两个字，哈，好难哦，从来没去过，哈，这样不是很亏吗？戏学会，我神经病啊！我才不会没事去选那个东西，不可能的。哎，没有人要穿的，哈喽，没有权利要求，对啊，没有权利啊，本来就不用。可是我就是想要体验大学生活，我的大一的目标就是体验大学生活，然后后面再开始。认真。可是你不是有教吗？有啊，所以我就说我要体验大学生活啊，这就是我大一的目标。不然我觉得都没有玩到，大一超忙，没有，会越来越忙，所以我们现在就已经有夜练什么什么的，然后之后就完蛋了。每场去吃吃喝喝，对，其实蛮好玩的。还玩什么？还是有时间玩。不可以跟男生出去玩，不会的。也没有男生要跟我出去玩，好不好？没有恋爱学分，我不需要修这个。还好不需要，不然我一定过不了啊。没有帮助哦。我们原本有迎新耶，就是我现在讲话要多鼻音，迎新好难讲，就是会出去玩，可是因为疫情就没有了。你这么可爱，大一的男生很喜欢甜言蜜语，我不喜欢甜言蜜语，我不理解，我 get 不到，我是直女。应该是说我可以 get 到，但是就是可以不需要，谢谢。通常都被学长骗了，才没有嘞，没有学长想骗我，哈哈哈。银杏好玩啊，对啊，我也觉得。只有哥哥女团，他们画粉不画男生，对，他们不是男生啊。不是这个意思，我哪有讨厌你？不是这个意思，就是一般平常好玩还可以，但是我在讲什么我不知道，反正就是我对那种没有感觉。可是你们我可以接受，好吗？所有学长骗你哈。真的不行，不知道怎么讲，也不是男生，不是男生，是
喜欢直接的，我爱你。好。100张 CD 是谁啊？7秒300，就是这样。超喜欢的啦，我爱死你们了，好好笑。Hello 贾鲁特，记得收费请哦，优惠价是不是？优惠价 ，OK。现在没有想法，不知道设计什么。我要来，回来了，要收藏我要来念吗？我没有啊，没有，我要擤鼻涕，重复播放刚刚我，好呀，他们真的会一直在我旁边唱，一秒一秒，然后有个同学还叫我教他怎么跳。我真的是笑死，反而要给你什么？哇，很棒哎，赚翻了！感觉时薪很贵的样子，是的，没错，这样很欢乐哎，哪有啊？有同学会跳，他们都喜欢看到我就这样。一个月生活费就有，大学真美好，真美好。别闹了，果实交起来真可爱，同学都这么可爱，同学真的很可爱。好哟，他们会在我旁边 ，boys and girls， 死亡。然后只要有表演，他们就说：“哎 ，KB！” 然后全世界都知道我是 KB 了。如果我说你会这样，好好笑，烦死了。然后他们很喜欢看我的文案，是吗？真的是吗？独不可以独自做，不可以有人代班。同学真的很可爱，对，我觉得他们人很好，所以我很喜欢。目前就是上学都很开心。MV 的学生群找我，就找我的同学们。没心机的同学最好。从天使尾巴开始，独自都太性感。天哪，别闹了，真的别闹了。为了明天来接吻，好烦哦！三周也可能，不可能，不会，
三周年的时候，哦，不是，没事，搞混了。最近有好多事情要做，很棒。这我就不知道，他们只知道与你分享零距离。好哟，可以撕，哼，以为又要爆雷一下，没有，我不会，没有什么好爆雷的。樱花瓣吗？别闹了。可以打架，不可能想要打架，奇迹是最好的选择。抛帽子，低头考债，好好笑，好闹哦。但我就觉得很开心，我同学的都很好，虽然他们会笑我的发文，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开心。他就是因为怕同学笑他，所以他现在都不发文。才不是，他们就算笑我，还是得要发文啊。学生不发，他发你来讲的啊。我要擤鼻涕，烦死了。好了，同学 A 的我来，当你同学好辛苦的感觉，哈？为什么？才少发文吗？不是，这里有人集团，哪有？就不是，好好笑，下一次。哎，我有分享过吗？忘记了。反正我隔壁班的同学都问我说：“啊，你什么时候要转学？你是转学生哦。”白目。叫他们帮我想文案，超好笑。拍照 pose 出个系列，感觉也很有意思。天哪！当然可以了，不是，我不会叫他们帮忙想文案啦，笑死。在正常社交环境长这样，就长这样啊，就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应该吧？没有，我没有模式，有模式还是有模式，但是一般也是长这样。我在学校是直男的，因为我都就是我的朋友们都是可爱的小女生，我就是直男，我在学校真的是直男。同学在这里吗？同学不在啦，应该吧。乱亲乱摸吗？我跟你们分享，我有一次在学校，因为我们就是有很好的，就是我们有我跟两个女生很熟，然后有一个她就是她没有交过男朋友，哎，算有吗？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我就很习惯就是讲，她就直接被我吓到，然后有的时候她现在走在我旁边，她就会这样子。他真的很可爱，
超好笑的。啊，他的屁股超好摸的，啊笑死，他是真的认真吓到的那种。然后有些就还好，就不会觉得怎么样，然后就说，哎，对不起，我们在团里面都是这样子的。说的好像你有一样，对啦，但就是反正他就被吓到，我就觉得他的表情很好笑。因为男生在也不要玩那么大，我又不会做什么事情。有比你呛吗？当然没有啊，只有你这样吗？对，好好笑。带去学校，但我没有亲别人，好吗？我不会在学校乱亲别人，我会吓死人家。虽然也没有好到哪里去，但那时候真的是没有意识的，就是太习惯了，傻哭啦的大家都。然后我同学就在，然后狂叫。英主练习的时候都是，对啊，就是都是这样子的，真的是笑死。点到底在干嘛？点一直传可爱贴图。谢谢 CJ 的红玫瑰。知道为什么吼？什么意思？不可能是因为我吧？哇，旁边是发生了什么事？哇，我在很大一部分，才没有嘞！面试听到吓跑，才不是。到十二点没错，这个这个这个，现在不用跟我分享，谢谢。变态，草莓酱，草莓酱，你太好笑了，草莓酱，草莓酱的反应。我可以跟你们分享，我们昨天，因为我同学他们都很喜欢讲话，就是有一个口音。然后呢，我就有一次沙库拉练习的时候，我就突然就这样讲话，然后他们就被我吓到了。然后后来林月云讲话也会有一个这样子的口音。然后昨天他们不知道在看什么影片，然后他们就也有一个。是什么的泰国的口音，然后我们昨天就很像外国人一样这样子一直对话，然后在那个去表演的路上的时候，我们就一直这样子讲话，我就觉得那个司机大哥快把我们吵死，而且我们还在车上玩那个不可以讲到你我他，然后我直接一直输。你们是假香港，我不知道，那个是什么口音，马来西亚口音，对对对，马友说我是马来西亚人，然后我们就全部就是一直这样子讲话。你可以去问我的同学啊，如果有机会的话，他们在学校都喜欢这样子讲话，然后老师就会傻眼。然后原本一开始会说你们可以不要这样讲话吧，现在就是全部人都可以，就是一直这样子讲话。这学
是偶像吗？还好那个司机大哥就是是之前就，另外一车的，是之前校唱的时候的司机大哥，然后讲话现在就是都很好笑，都不知道在干嘛。而且这也是那时候我第一次在傻酷拉面前这样讲话的时候，然后林雨后来就直接被我影响，超好笑，不知道在干嘛。有抓到同学特征吗？要你模仿一下有办法吗？抓到同学特征是什么意思？抓到同学特征，他们就是讲话很好笑。我的同学 有一个很有特征，他就是平常就是他自己一直这样子，然后就这样子一直讲话，然后我也不知道他在讲什么，所以我们每个人就是都觉得他好像很认真在讲话，可是其实他就是在碎碎念，但是我们还是要很认真的听。你们听懂我在讲什么吗？他就是他讲话声音不是这样子，他是上次那个哦吼拿之笔的那个，然后他就很喜欢自己碎碎念，可是他每次碎碎念的时候表情都很认真，所以我们就以为他在讲话，然后他其实就是自己在碎碎念。就很好笑，然后我们就说：“哈，你在想什么？”说：“哦，没事，我在碎碎念，我在跟自己说话。”他就会讲，然后就一直自己这样子一直讲话，一直讲话，然后就说：“比如说，哦，我等一下要吃什么？来吃那个好了，这样子。”然后我就说：“哈，你在说什么？”他说：“哦，没有，我在跟自己说话。”他真的很有趣，我好想他哦。念咒语被念，就是蛮有趣的。然后还有比较好模仿的是，他们很喜欢那种我就问的那种，就是很好笑。我的那个不可能也是他们传染的。现在就是有各种奇怪的讲话，内心话会说出来，是他真的是。旁白戏、啊，好好笑，是什么东西？然后模仿我现在在学校最好的朋友，就是他很喜欢这样子，他跟所有人的合照，他都是这样。然后呢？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好模仿？好像其他就还好。哦，还有一个，他平常就是会这样子，然后自己一个人的时候也是这样子，然后讲话的时候会是这样，会一直这样晃。他们真的很有趣，我的同学们真的很有趣。他是这样，发呆的时候也是这样。然后那个表情就是然后有的时候老师叫他上台的时候他就讲真的很好笑，我的朋友们都很好笑，一定知道你在模仿谁，应该吧。他是真的就是会有一个，因为他这也是服装系的，然后他们就要练习那个model 还是什么那种走秀啊什么的，然后就上台的时候就讲，超好笑。林杰吗？林杰不会、啊，林杰不会有那种的感觉，
遇见平常就是不知道在干嘛，逼祖祖浮夸，祖祖不会站出来就一直这样子，是他是拍照的时候，哎他是，好难哦，我真的不会。谢谢浪客964的红沙线。发现娃娃兵，这是什么？好酷哦！这是我们要去的地方吗？还是什么？手的位置变了，它就是拍照的时候才会有这样子的东西。可是那个同学是有的时候发呆，就是这样。而且他的笑声是这样，呵呵呵呵，他的笑声是这样，呵呵呵呵，这样子笑的，真的是笑死。然后那个会一直碎碎念的那个，他的笑声是，然后就结束。而且他的嘴巴会长虫，然后就，他的笑是无声的哦，他就，然后就这样，然后。在干嘛？就会笑到在地上发抖的那种。然后另外一个就，然后就在旁边这样子笑。然后我们三个就是完全不知道在干嘛，超白痴的。跟我哪有跟我很像？我的笑声才不是这样子欸。他的声音很低，然后就呵呵呵。我真的是笑死。另外一个就是啊，然后就上去，然后另外一个就呵呵呵，然后我就不知道在干嘛，超好笑的。好酷，对吧？我也觉得很酷。我的同学就是都很有趣。你的我们知道，对。我的笑声就是平常的我。哎呀，我的坐姿要多丑。啊，他根本是哪有？哎，可是我真的是跟他们在一起，我笑声越来越高，越来越奇怪。好哟。笑声都很有特色，真的是吓死人的那种。然后那个有一个。我有个同学，他每次都会觉得我很像小孩子。他说我就是小孩子，我当然很像小孩子啊。他说我还没有变身，不是那个变身，是就是我有变身过吗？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但他就觉得我平常讲话的时候我就很像小孩子，不是那个变身。坏巫婆的笑声不会啦，可能都是这样子。我不是吧？他说我讲话都会，别就是，比如说你在干嘛，然后我说你在干嘛啦，这样子我会这样讲话。可是就是我平常的情绪就是这样子，有没有成熟吧？大概比现在的晨晨强，有吗？更萝莉，那个不知道是发生什么事情，不是那个变身，变的弟弟了，什么鬼？我还在，活动结束了，对啊，为什么啊？我的声音，我讲话就是这样子啊。我很像小孩吗？我讲话很像小孩吗？他说我的语气不是讲话的声音哦，是语气。他说哈哪有？他们说这个哈哪有就会很像小孩子，嗯，是这样子吗？
没装可爱的声音听起来就是，我本来就没有装可爱，好不好？有啦，有的时候会装可爱，就是上一次公演的时候。那段 rap， 好哟，那个就是小孩子的声音啊。可是那个是拿麦克风就会变成那个声音，真的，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拿麦克风，我的娃娃音会更明显。来一个，我才不要嘞！第一个16度，第16度呢？哈，哪有？哎、啊，这样子不就是你讲话就是很平吗？就是你要一直在这里，哈，在干嘛？这样子，跑回去真的很可爱，但是有脸红吗？就是害羞就跑掉了。我就说我没有要讲，拿麦克风那就是习惯，是吗？可是我唱歌就是这个声音，讨厌，每次都是小孩子的声音。汉语林特色，我现在讲话这样子有娃娃音吗？这样是鼻音吧，这样子，这样子，这样讲话有娃娃音吗？应该没有吧。我平常累的时候就是这样讲话，去掉现在的鼻音，是正常的吗？补一下，不可以。那下一次公演再补。哈，哪有？怕滑落？哈，那是什么？现在还好，鼻音去掉，本来就有特别，这是好事还是怎样？就每次听我自己唱歌，就是觉得到底在干嘛？那个之前那种制服的抵抗也是，应该要帅帅的、性感的，然后我的声音一出来就破功，我跟林允啊，笑死，音色比较可爱，所以听起来有什么啊？很有特色，哦，鸡舍，好好笑。今天早上鼻子都会是，没有啊，就是今天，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而且我上一次直播也是这样，是怎样？你上次直播也是。对啊，你的笑声唱口的很特别。好，我的笑声真的是，而且是很大声的，我笑声真的很大声。我要擤鼻涕了，烦死好了，所以的贴图才会是哈哈哈。对啊，直播辛苦。如果能把声音压低，还是可以。他哪有他可以把声音压低吗？主播也关闭一下，看能不能打开。不可以。戴口罩吗？不可以戴口罩直播啊。会不会被抗议在这一批？没有，下一次不会有这种环节，好吗？是新的开始，下一次就是明年嘞。药效不够，礼拜一去看医生吧。不用，其实。应该是够的，只是现在会鼻塞，然后我又一直在讲话。下一次是我说 reset 公演啊，是明年的、欸，明年也是一个很难讲词。现在我说 reset 公演 reset 啦，谢谢剑骨的红纱线，
哎，你们有看月老吗？我还没有看，想看呢。针对 reset 的部分，对啊，是 reset 公演。下一次 reset 就是明年了。我怎么现在讲的话是这样子的？哎，而且我真的很喜欢笑，不知道在笑什么。就是我不管无时无刻什么情绪都是笑，我生气也是笑，无言也是笑，尴尬也是笑，一直笑。你看了什么意思？去二刷蜘蛛人了，有时候还好久没看哦，怕会被有看蜘蛛，为什么大家都有看蜘蛛人，我还没有看。柱子不怕，收妈咪时就不会笑。但我真的尴尬的时候，就是全部都是有笑的，真是不知道在干嘛。蜘蛛人很可怜，生气也是笑，底下摔一排改过了自己。改看月老，不是这样子的吧？离家日，哦，可不可以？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刚，哦，反正很好看。很厉害，可以看，好，好，去看，走。你睡着了，早安。我们待会55分念吧，哦，我的鼻音啊。红狗好，其实之前我记得小学的时候客家课，因为我们都要学那种本土语课，然后我学过台语，然后后来学了客家语，然后客家语的时候老师就有播大红狗给我们看，是动画，很酷哎，也是等明年嘛，就是啊，可能寒假会有时间可以播，可以用吧。55分练榜，练榜，不要在那边笑我的鼻音，练榜，反笑离家无家，我鼻音好笑，对啊，烦死了，练榜，谢谢西来的紫普的守护，谢谢。新来的 Kiki 做你的喵，我的鼻可不可以停下来？真都很好笑哦，真都很好笑。偶尔教一下新来也可以，我没有，我现在只记得按字谁真暖了。擤鼻涕的，
会是比较还好吧。不知道哎、欸，就是要看还是可以看，只是没有说到特别有兴趣之类的。啊，紫色怎么了？对啊，没有，现在都忘光了。我真的是，我小学台语，我印象中是还可以的，是那种班上老师会分数打很高的那种。我印象现在都忘光了，所以我就说我听得懂，可是我不会讲。交换礼物的东西是什么挑选？不是很多东西可以处理吧？没有，因为呢，暖暖包这个东西就是第一个它很实用嘛，第二个对我来说我没有到很需要暖暖包，因为我本来就很我比较怕热，然后冷的话就还可以接受，就是。我不会说天气很冷我就一定会带暖暖包出门，因为就是我不太会用这个东西，所以我就想说哦，好像送暖暖包还不错，而且真的是大家都不管是谁抽到感觉都很有用。一大一果多大哟，这是日文吗？根本不怕冷。对啊，你说什么？指甲油吗？我现在没办法好好讲话。指甲油就我会自己留着用啊。他送的是自己不会用到的东西，所以暖暖包真的是很棒。猛男阅历，这是客家语，什么？什么泰嘎爱之谁？什么泰嘎？不行啊，现在有鼻音害我就没办法好好说话。谢谢博浩的四象星座，没有常常在讲台语就也有当乱话，我就是不太会发音，其实应该是会，只是我自己觉得我自己讲得很奇怪，就不太会讲了。是日文没错。好，鼻音好小，鼻音现在很适合就是学校的同学的讲话方式，因为那个本身就要有一个鼻音，然后我又要擤鼻涕了。说静音还是有声音，有吗？你们听到我擤鼻涕的声音了吗？笑死！什么意思？真的假的？是，没关系的。真的超像哦。对啊，客家现在比较需要什么圣诞礼物？现在比较需要什么圣诞礼物？乱讲根本没声音，哈哈哈哈，好好笑啊。如果按了静音然后结果你们还是有听到声音啊，不是就很可怕吗？就跟关播了可是你们还看得到我的意思是一样的，很可怕。可怕什么？很可怕，直接变监视器，好可怕！还有监听器，真正朋友，圣诞节交换礼物，那个打开会飞出来的蝴蝶，那张啪啪啪啪啪会飞出来的蝴蝶，好像现实生活喜不喜有经营，我也希望讲电话我们看得到。
笑死！不要偷偷说喜欢，那就被你听到了。天哪！去找找看，就是那种要转很多圈，然后夹在里面，然后他一打开，他就会讲啪啪啪啪啪啪啪的那种。不然你就买那个、啊、会动的仙人掌，会讲话的那个仙人掌，你知道吗？就是现在有一个娃娃，他会讲话，一个仙人掌，他会这样子讲话。烦死了你们！你说那个仙人掌吗？他是这样子，是不是？他是这样吗？已经呛掉了、欸，我已经呛掉了，不知道在干嘛。会吓人的蟑螂和壁虎，那个已经过时了，好不好？快呀！还有什么啊？最近不知道。圣诞节交换礼物。看过鹅的啊、哦，我知道那个鹅会是这样。在那个西门町的时候有看过，超好笑的。超大件没出现，有啊。圣诞节桃园阳光剧场，对啊，很多活动哎、欸，我们年底就是很多很多活动，很开心。然后又要开始，就是尾牙什么之类的。嘿咻拿外箱子塞别不要很丑哎、欸、机台好不要闹了拜托那天不要像昨天那么冷昨天哪有很冷昨天其实还好哎、欸是前天比较冷，冬是吗？哦，因为那件外套超级保暖的，所以没有感觉。冬拼凑的东西，恐龙骨头的木质板是什么意思？昨天还有凉爽，我很喜欢昨天的天气，对吧？前天比较冷吧。哦，要电榜了，各位，我们来电榜喽！好，电榜。第十名是小麦，谢谢小麦，好难念哦，等一下。第九名是西兰，谢谢西兰。第八名是钟颖，谢谢钟颖。第七名是修泽，谢谢修泽。第六名是小兰，谢谢小兰。第五名是 Sparky， 谢谢 Sparky。
第四名是燕，谢谢燕。第三名是点，谢谢点。第二名是，等一下，心中密语，纪伟，谢谢纪伟。第一名是少贤，谢少贤。好嘿，好，谢谢大家。拜拜大家，一起去买意大利面，好啊，待会就吃意大利面，大家拜拜。辛苦了，大家辛苦了，快去做自己的事吧，下礼拜见咯。24号见，对不对？是24号。24号见，大家辛苦了。还要玩，一直玩。现在的声音真的很适合这样子讲话。好，截图，截图。那我们做一个 kiss， 一个这样，好不好？你们要录我，现在吗？给你们准备时间，10 9 8 7 6 5 4 2 1，好了，来了，1 2 3。可以吗？哦，不要特效，不要特效，这样子，来一个，1 2 3，嘿嘿，哇哇哇哇哇哇！旁边的火箭是发生什么事？哇哇哇！哇哇哇！好，把特效开坏。有特效不是比较可爱吗？好，来一个，来一个搞笑的，搞笑的可以有特效吗？1 2 3，这样子。大家，24号见，拜拜。